28日曾出演《蜗居》等剧的豪门阔太李面在微博晒出一组红唇黑衣的美照，还留言表示真正的缘不是来得早，而是来了以后不再走。照片中李面萌萌的齐刘海，红色的唇膏增添几分妩媚，有网友大赞长发清纯，长发好看，忘不了海藻。但也有人留言表示怎么觉得不像你了呢，越来越像黄奕了，李面黄奕傻傻分不清楚。左右为难的你不知怎样去面对，我能做的只剩沉默体会。优酷全娱乐整理报道。这是一个梦想闪耀的时代，也是一个理想冷却的时代。我也有我自己想做的事情。当下时尚年轻人不同价值观的写照，《小时代》，优酷独家自制大剧，7月10日即将上映。